又生活压力大，也有很多小伙伴面临脱发的问题。我们今天来到北京，要尝试他们的中草药头皮护理，到底能不能解决我们的脱发问题呢？我们一起去试试看吧。北京幺零幺在新加坡拥有超过50年的专业经验，致力于解决各种头发和头皮问题。从1974年起，北京幺零幺不断改进护发方法，将尖端技术和创新仪器融入护理中。我们的特色护发护理采用优质中草药和先进技术完美融合，成功率高达90%。根据尼尔森的调查，每10名客户中有9人的头发健康状况在接受我们的护理后得到了显著改善。本次我们所推出的超值特别活动，请你不要错过。北京幺零幺的独家经络生发护理进价需要50新币。第一步，头皮头发情况检查。在护理开始之前，我们的专业护发顾问会询问您的日常护理习惯，并用专业仪器进行头皮检查。第二步，头皮净化护理。使用温和的头皮卸妆液，彻底清洁头皮，去除积聚的油脂、污垢和细菌。第三步，经络按摩洗发，使用特别的草本洗发水，并搭配专业手法，促进头皮健康和头发活力。第四步， MIDI Air Jet 高压喷射仪搭配定制化头皮精华液。 MIDI Air Jet 高压喷射仪能确保活性成分快速渗透头皮，搭配定制化头皮精华液，防止脱发并促进头发生长。第五步，经络穴位头皮按摩。这一步结合传统中医的经络按摩，疏通经络穴位如百会穴，缓解疲劳和头痛，增强大脑健康，促进头发生长。第六步， Alpha Hair Beam 镭射生发仪。镭射生发仪使用低强度激光疗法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刺激头发生长，安全无副作用。在北京幺零幺，我们通过融合传统智慧和现代科技，改善每一位客户的头发健康。北京幺零幺也是全岛唯一一个有专业中医师驻店的护发品牌，竭诚为您提供最专业、最贴心的护理服务。全岛也有多家分店供您选择。2个小时的头发护理以后，整个人感觉焕然一新。这么舒服的出门，只要50新币就能体验哦，而且还附赠一瓶100毫升的深层滋养洗发水，大家快来试一下吧！88101，北京101。